他吃伤的。然后我打你嘴。不愿意走啊，跟这儿的。该松裤子。啊！老板，我这个痛啊，很不舒服。我跌得很大。别紧，慢慢的。我这把跌的。别紧，别紧。这么难的？不要跟着搞，别紧。刚刚那猪拖出来已经杀了啊，大家也没发现他们这边的杀猪跟我们这边就有点不一样了啊，就每个杀猪佬的操作方式不一样啊。现在已经搬上桌了，现在要把这个猪称一下，这个是卖的，卖猪。夸不夸？开始夸不太夸不进去，是老说的。哎呀，这个好夸你，嗯。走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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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一二三。一二三，好，来，加，好，拿上来给你画点。刚刚搞好的猪蹄，你看，这种猪蹄刚刚好，舒服，舒服嘞。宝贝儿。还没送完货呢，放那不知道。